吓死我了！倩倩，学校安排的下乡看诊早就结束了，这都凌晨1点了，你怎么还没回来？已经打过车了，正在等司机来。啊！你那附近有个变态杀人犯，伪装成网约车司机，已经虐杀好几个女性了。你刚刚说什么？我手机没电了，先挂了，回去再说。车牌号是多少来着？怎么还不来？来了！师傅您好，小妹妹，快上车呀！到底走不走？这天气要是不走，一会儿就危险了。我走。他怎么在动？谁让你动我后备箱的？我想把行李箱放进去。你看见什么了？我什么也没看见，真的什么也没看见。这里面可是我心爱的宝贝，怎么没动静啊？你站在这里做什么？赶紧上车，行李箱我帮你放。黑色袋子好像在动。你在偷看，再敢偷看，我就把你丢进林子里喂狼！这是血。血，不行，我得赶紧下车。你想干什么？为什么要锁车门？这么漂亮，锁门当然是为了安全驾驶。快给老子系上安全带！谁家开车不锁门？把手上番茄酱擦擦。这是番茄酱。我养了只金毛，前2天在车里搞破坏，车里这些都是他搞的。确实是番茄酱。可以帮我充下电吗？小妹妹，原来你手机没电了。还有电。啊！你放开我！放开我！都关机了，还嘴硬。大晚上孤身一人，手机还没电了，可是很危险。你想干什么？放心吧，我是个好人，我保证把你安全的送到目的地。睡吧，睡一觉醒来就到地方。好冷。刚刚好像有什么东西撞了我一下。好吵！夜里冷，小心着凉了。难道是我误会他了？刚刚好像有什么东西撞我。没有吗？可能只是做梦了。总算暖和了。不对，他一个男人怎么会随身带这么昂贵的女装？除非这根本不是他的，那个黑色袋子里装着的，不会就是这件衣服的主人吧？冷静。你朋友挺关心你的嘛，
这附近最近确实不太楚，有个杀人犯，专门针对你这种落单的漂亮女。别杀我，求求你别杀我！我杀你做什么？我又不是杀人犯。你真不是？真不是。你别看这疤吓人，这是我见义勇为被歹徒划的。你看，证书我都带着呢。紧急通知：网村一带再次发现女尸，目前累计受害者9人，凶手3位多达，凶手面中有1道刀疤，长约1米。知道太多也不好，你说是不是？这只是巧合，我真不是杀人犯。求求你放过我，放我下去吧！这附近不能停车，到前面城里我就放你下来，行不？你真的会放我下去吗？当然，听点舒缓的音乐，放松一下吧。好累，不行，不能睡。没事儿，一会儿到城里了我叫你。该死，怎么不小心把这段录音放音乐里了？小妹妹，没有吓到你吧？你自己看吧。这是犯罪心理纪录片，你刚才听到的音频是这里面的。你怎么看这种东西啊？我从小就爱看这些，当然，如果能在现实里就更好了。又怎么了？我又不会对你做什么。真的吗？你后备箱里什么在动？这不安分的东西。他要干什么？再给老子瞎闹腾，老子宰了你！手机呢？我得赶快报警。他把我的手机拿走了，他杀人了。不行，我得快点逃。小妹妹，你想去哪儿啊？你居然敢咬我！我还活着。毒蛇，这么大条蛇都看不见，还敢瞎跑，不想活了？老子费了那么大劲儿，可不是为了让你被蛇咬死。求你放过我吧！你伤人的事儿，我保证一个字也不说。我伤人？来，你不是好奇后备箱有什么吗？老子今天就让你看清楚。打开。血，好多血！你倒是睁眼看看，这到底是什么玩意儿的血？野猪？这有什么奇怪的？这片林子里什么都有。这只野猪8成是被雷声吓的，发狂窜到了车上。知道怕了，那还不快上车？你是不是拿走了我的手机？能不能还给我？你要手机做什么？不做什么。那你要手机干什么？那是我的手机，我想拿回来不正常吗？给你。
你拿了手机，不会偷偷报警吧？不会，绝对不会。你最好是，老子可不想因为打死一头野猪惹上一堆麻烦。太好了，总算拿到手机了，得快点把定位同步出去。还没发出去，怎么就关机了？糟了，手机好像进水坏掉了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我刚给家里人发微信，把位置同步给他们了。你真的同步出去了？没错。那你手机怎么是黑屏的呢？我这是为了省电。没电可以充啊，省什么电？小妹妹，你骗人的技术很一般啊。我没骗人。我猜你的手机应该是关机了吧？别害怕，会很快的。你想干什么？这是我的备用机，你拿去用吧。给你家人打个电话吧，这么晚他们也该担心了。谢谢。对了，这块地方没信号，到前面城里就好了。是警察。掉头，求你掉头吧！闭嘴！哭什么哭啊？不就是走小路吗？你为什么不敢走大路？为什么这么怕警察？因为你就是那个杀人犯，对不对？妈妈，我死定了！别哭了！我避开警察，只是不想他们动我后备箱的东西。你后备箱里不会装着人吧？当然不是，你别管了。总之我会把你安全送回学校，知道了吗？真的吗？我不用死了。救救我！他果然在后备箱装了个人。怎么了？没事儿。怎么又是警察？我警告你，等会儿警察检查你可不准乱说。同志您好，我就一开网约车的，正在送乘客回学校呢。同学，这是你在平台上打的车吗？是的。你在附近有看到什么可疑人物吗？没有。好的，同学，这附近最近有杀人犯出没，晚上一定要注意安全。你们放心，我一定把他安全送回去。你们走吧。我要举报，你后备箱里有个人！立刻停车！该死！坐好！你疯了！你想干什么？等到前面，老子再跟你算账。前面的车辆请立刻停车，否则我们将采取强制措施。操！你不要命了！总算甩掉了，我们的账该算了。求你放过我吧，我什么都不会说的。什么？立刻下车，双手举过头顶。你干的好事！你已经逃不掉了，自首吧。自首？你要干什么？立刻下车，否则我就开枪了。我走。警察同志，我真是遵纪守法的好公民，这都是误会。老实交代，你后备箱里藏了什么？就一些杂物，真的没什么。警察同志，后备箱藏着人，
我刚刚在车上听到有一个女人在求救。你胡说！老实点，别乱动。我警告你，立刻松开带子，否则开枪了！这是我的宝贝儿，谁也不能碰！你把他拉开！谁也不能碰我的宝贝儿！不好，他要逃了，追！那里面有一个女人，让开！我不能让你把她带走。住口！我不走。既然你找死，那我就成全你。站住！同学，你有没有受伤？我没事。那就好，你站在这里不要动，我们很快回来。对了，他有刀，你们一定要小心。谁？别过来！怎么了，同学？你看到歹徒了吗？没有，我看错了。三声枪响，难道有3个人？警察同志，是你们吗？同学别怕，嫌犯已经被我们制服了。老实跪好！这个袋子真的不可以打开，不然一切都完了。这是个假人？怎么会是假人？我之前明明看到他在动，还听到他喊救命的，好像是硅胶做的。可是怎么会这样？救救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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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是什么？这就是个电动的机械假人。实话跟你们说吧，这是我查出来的线索。我是一名便衣警察，证件就在我的胸前。证件是真的。那你为什么要逃？这次抓捕的变态杀人犯非常狡猾，眼线众多，我不想暴露身份。对不起，我不知道。我们接到一起紧急案件，还得麻烦您继续把这位同学送回学校。嗯。真的很抱歉，我帮你把这个搬上去吧。别动他，我自己来。难道这根本不是他的证件？你都看到了。这证件上的照片不是你的。对，不是我的。所以你根本不是警察。说什么呢？这是我师傅，他去年执行任务牺牲了，我把他的照片贴在我的证件上，以此来怀念他。原来是这样，对不起。没事，快上车吧。我怎么感觉刚刚又被撞了？后备箱那个假人好像又在动，你能不能把电源关了？你听错了吧？那假人早就没电了，怎么可能会动？不是后备箱，是这座椅在撞我。这座椅里面好像藏了什么活物。怎么了？没什么。怎么好像又没声音了？听诊器好像就在书包里，我一定要确认一下。找到了。你掉了什么东西？就我的一条项链。
是心跳声。这辆车里还藏着第三个人。你一直盯着车座看什么？没什么，就是觉得靠着有点不舒服。真的吗？矫情。谢谢。什么事儿？能不能把灯调暗一点？我想睡觉。谢谢师傅。怎么了？你不在睡觉吗？做噩梦了？他好像没发现。对，做噩梦了。来，擦擦。不用了，我自己有纸。来喝点水。没事，我不渴。这样啊。这么晚了，你总饿了吧？我也不饿，谢谢你。不用不好意思，饿了就吃。我真不饿。可我刚才听见你肚子叫了。有吗？你肯定是听错了。背后有什么？什么都没有。让开！你让不让开？不让是吧？那我就亲自来看。行了，我让开。什么都没有，你拼命挡什么？我都说了没什么。你在骗我？说你究竟瞒着我做了什么？我说还不行吗？我来大姨妈了，漏到座位上了。不好意思，有什么我能帮你的吗？不用，我已经解决了。对不起，弄脏了你的车我会赔钱的。你一个学生能有几个钱？不用你赔。幸好刚才划破手掌，把血抹在坐垫上，才骗过了他。得先想个办法把这个女人救出来。泻药、咖啡。师傅，这么晚了，喝口咖啡提提神吧。你在里面放。什么都没放啊。那瓶盖为什么是被拧开的？因为我本来想自己喝，但看你开车辛苦，就给你了。原来是这样。这咖啡味道不对。怎么不对了？比我之前喝的味道要浓。他应该没发现，这是进口的，味道是会浓一点。行吧，谢了。我上个厕所，你等我一下。你能从里面爬出来吗？我好像卡住了。不好，他回来了。那还能退回去吗？退不回去了。我们再试试。你们在干什么？被发现了！去！车窗贴了膜，他在外面看不见我们。我们继续，快点！我的脚被勾住了。滚开！成功了，我们快逃！糟了，他把门锁上了，那怎么办？我们死定了！你先躲在这里。你干什么了？出这么多汗？没干什么，就是车里有点热。热吗？
我比较怕热。别怕，他没发现。怎么了？嫌热的话，给你把窗打开吧。奇怪，怎么有点痒？这样迟早会被发现，快扎起来！糟了，怎么了？师傅，能不能关上窗？风太大了。还好没被发现。我怎么闻到一股陌生的香味？你喷香水了？对，不对，这味道不是你身上。对不起，我刚才喷香水时不小心弄洒了。这样啊。他真的相信了。他已经发现了，这棵树刚才就出现了，他一直在兜圈子。不好意思啊，刚刚走错了，又绕回来了。没事。这就是他的基地。我们必须自救，给我这个。他这是要用皮带勒杀人犯的脖子，也只能这样了。又掉东西。对不起，准备好。他减速了。你找死！快拿刀！别怕，现在动不了你。就是这样，捅下去，一切就结束了。不行，我下不去手，我做不到。你这个蠢货，你可以让他没有痛苦，是吗？他是杀人犯，你杀了他是为民除害。快动手，否则我们都得完。蜘蛛女士，你是那个连环杀人凶手。你才是变态杀人犯。我是个女人，怎么会是奸杀女性的凶手呢？对啊，你是女人，女人不会杀女人的。她根本不是女人，她系着丝巾就是为了挡住喉结。你取下丝巾看看，就知道了。你别听他胡说，我是为了遮挡疤痕。别浪费时间了，我要坚持不住了。等他挣脱，我们都得死。相信我，他就是杀人犯。我死了，你就危险了。我不知道该信谁的。你过来把我的丝巾解开吧，这样你就知道我没有骗你。过来吧，取下我的丝巾。你让开！车门早被我锁死了，这次你逃不掉的。别过来！你再过来，我掉！别哭了！你们两个在这上面蹲好，双手抱头，老实点。你看，这下我们死定了。对不起，我不该怀疑你。都给我闭嘴！你在这儿老实待着，别动，我等会儿再来收拾你。去死吧！
你怎么会有这种毒粉？这是我防身用的。我们快把锁打开，赶紧逃出去。不急，你的脸，脸上有刀疤。紧急通知：网村一带再次发现女尸，目前累计受害者9人，凶手暂未捉拿，凶手面中有1道刀疤，长约。你才是那个变态杀人犯！回答正确。我劝你不要反抗，你很漂亮，我会让你死得舒服一点。我能问你点问题吗？我想死得明白点儿。问吧。你为什么会藏在这辆车的座椅里面？这个便衣前段时间盯上我了，藏在他车里，当然是想找个机会解决掉他。可我明明看到你被堵着嘴，手还被绑着。你真是蠢得可爱，那都是我自己绑的，根本没有打劫。还有什么问题吗？那可就轮到我了。宝贝儿，你不乖哦。住手！车门已经解锁了，你快逃！站住！你找死！我不逃了，任你处置，求你别杀他。任我处置。等会儿再来收拾你。你不会想耍什么花招吧？我一个女人能有什么花招啊？你就不能温柔点吗？那可不行，我可是变态啊！你知不知道前几个死在我手里的女人叫的有多惨？你这该死的贱人！猜对了，哥，你别生气，我是想说，我可以给你治。真的？当然是真的，我是医大的学生啊，我们课题组最近正好在研究这种药物。你现在带了药？带了的，就在行李箱里，我现在就去给你拿。太好了，他中计了。逗你玩呢，你还真把老子当傻子了。想骗老子，你还嫩了点儿。我真的没骗你，不信你可以上网查，医大有发新闻稿。居然是真的！我说了没骗你吧？我也是为了自己少遭点罪啊。你可别玩心眼，否则老子弄死你！我不敢。怎么办？都是些常见病的治疗药，没有可以用来对付他的。好了没？怎么还没找到？快了，快了！镇定剂找到了，就是这个。我来给你注射吧。来吧。这一针你先给自己注射。什么？怎么，你不敢？就知道你这人肯定没安好心。不是的，是这样给女人注射的话，人会变得很奇怪。哦，那我更要看看了。真的不行，求求你！别废话，快点！就知道他不会轻易相信我，所以这一针只是生理盐水，一会儿装样子骗骗他就行了。哥哥，难受。好，这药太好了。现在你总相信我了吧？快给我注射吧。还多了一支药水。那这支先给他试试吧。不行！为什么不行？你在这药物里放了什么？这针是镇定剂，一针下去，一切就败露了。今天必须把这药注进他体内。不可以的，真的不可以！你果然没安好心。不是的，是因为他已经中毒，受不了这个药的。这针扎下去他会死的。死了正好，省得碍眼。你不扎，我现在就杀了他。快点，我的耐心是有限的。我真没在药里加别的东西，求你相信我。那你给我把针扎进去。你这个
还不赶快动手！对不起。臭，你死定了！臭婊子，我一定要弄死你！跑不动了吧？该死，让他藏起来了。这里可是有蛇的，你最好小心点儿。我劝你自己出来，能少受点罪。找到你了呢。跑什么？我有这么可怕吗？别过来！别过来！别过来！抓住你了！不自量力！刚才那只只是空的针管，真正的镇定剂在这儿。怎么就是不肯放弃呢？你的速度是不可能快过我的。没想到吧？针剂在我的左手。你这个该死的贱人！3、2、1。你老实点儿。喂，110吗？我要报警，这里有人蓄意行凶，他现在暂时动不了，我把地址发给你们，请你们尽快过来。不好，再不解毒，他就有生命危险了。我不会给你解药的，我死也要拉个垫背的。你给不给？不给。不给是吧？你要是不给，我就切了你这玩意儿。你敢？看我敢不敢？我给。晚了。变态！你这个变态！别嚎了，你的东西还在呢。还在。快说，解药在哪儿？给你。闻起来倒是很温和，确实像解药。你最好没骗我，否则你懂的。真没骗你。气息这么微弱，只能搏一把了。我还活着。你还活着，我们都还活着。杀人犯呢？在那儿呢。你在找我吗？去死吧！你中的毒还没好，哼！我劝你最好不要乱动。你没事吧？你让我把这女的杀了，我就放你一马。让你杀了她，你就放了我？不要！你做梦！你现在最好搞清楚，是我不会放过你。我投降！我投降！拿根绳子过来。小心！等我宰了他，就来收拾你。趁现在快跑吧，小心别被我追上。你拼了命救他，他却抛下你不管不顾，是不是很讽刺？滚！别碰他！有我在，你休想动他。你握的我刀吗？居然让你挡住了！啊！闹剧该结束了。不许动！把刀放下！你怎么样了？你是医学生，处理得很好。
很勇敢。都结束了吗？都结束了，我们送你回去。近日，本市的连环杀人案嫌疑人已被警方抓获，目前案件正在审理中。根据最新消息，在抓捕嫌疑人过程中受伤的顾警官于今日脱离生命危险，正于医院接受表彰。这次能成功抓捕嫌疑人，我觉得要感谢一位勇敢的女同学。走啦，上课要迟到了。